台湾20个县市，其中地下市都有6家。议员罗坤浩伫总质询引用网络发文，认为6都当中，哪一个县市尚无资格成为地下市？结果文章一出，真侪网友拢回应，就是台南市。面对台南被负面的点名，议员都要提醒市长莫有鸵鸟心态，嘛进一步以6都的人口甲行政区来比较，结果台南185万人口，却有37个行政区上济。议员徛伫减少财政支出立场，要求一定要检讨合并。你无要合并啊？分局也无要合并啊？咱这人就分局嘛。啊，这种人大家对咱的评价嘛，啊，这种实在伊。要安怎讲呢？因为你著为着选举嘛，愈侪区长条仔开就愈侪嘛，迄个心态、迄个心境嘛。你无安尼想，可是你有安尼做嘛？啊，可是这网民嘛是甲咱当作是安尼嘛。如果大家投票的时阵，你看37个行政区啦，那区长这区甲区合并落去，第一点人事人员。咱的薪水个减少，我甲议员讲，小区合并是会当考虑。议员，这我来报告一下，这个开设着迄个行政区划大哦，因为政府抗议的原因，啊，这个政府都会提出来啦。这部我来。议员，你个建议做好，我来检讨小区来规划。咱台南市的预算。另外，针对全国拢关心的客家罗早案，议员考试台南变成罗早的故乡，强烈要求市府要尽速清除非法罗早进度，以及敢有掌握经济部正式2场光电厂非法回填罗早的状况，都要求环保局长讲互清楚，嘛强烈要求清除费用绝对袂当动用公款，同时要求撤销业者即缴扣押电费。台南新闻，军职林英庚采访报道。